今年种的几项白菜品种貌美好，炒得气哈不挨。前不给它扯它，趁着甜得好再种一块。甜的要是冷了的话，种的芹菜不肯长哎。强，快闷点扯了，等会儿回去用这个白菜给你蒸包子去。哎的，你俩一个拿个碗，一个拿个汤儿，扯这些白菜怎么是？今年种的这个细白菜不好吃，我打着哈扯了它再重新种一块呀。你脑袋拍有点不正常。就今年田干破点菜破的死的，你哈扯的气没得些。气得了几多了？门儿不还有一块菜的？这种下去壳样子长起来了。你没得和韭菜一样呗？过了时候爆，这样子冷得来的菜长么事？这样子没菜样，我看你没地。我妈来也真是的，把点菜扯的又不是不中，她发鸡大脾气。这一下子钱没扯了，自己再蒸点包子，3、2天你还吃不完呢。肉稍微切大点块，用绞肉机一绞。这个面上的还有点干了哎。馅儿全部包完了，剩了这点面，就2个馒头。包好的包子一定要让它醒包子15分钟以上再蒸。蒸这些大包子要控制得强儿，不能紧它起那些。妈没你还饿噻？你扯了我还饿么事饿？就是怪我来欠考虑，管他么事不跟你商量下子，要跟你商量下子不是没得这事的。我是怕们的落些下入那个菜园，白么事才好说。不怕了，我们那些种啊。半个月不就长出来噻？半个月长得出来，长出来还是点细菜。细菜还好吃些，这个菜气比人长鸡大嘛，可能不好吃。泼水泼太勤了，都得还给你长萝卜了。甜的干来，有没落卤，不泼又怕是干死。现在种下去还不连不行落点儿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琪，今天记录生活的视频就分享到这。喜欢我们视频的帮我们点个赞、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